苗栗的白沙屯妈祖行路进香，今年会伫咧新历的3月18出发，按算3月23拜六会行到北港。而且这届有超过16万人报名，创下新冠纪录。北港朝天宫的香客大楼甲附近的旅馆都已经互人订了啊。云林县府经过协调，到时会开放老人会馆、学校等等的所在，互香灯卡通去来休困。 香灯卡行向北港朝天宫苗栗白沙屯妈祖进香活动，但年拢吸引真侪信徒参与。今年报名人数有16万人，创下新高，预估会超过20万人参与。目前北港朝天宫香客大楼和附近的饭店早就客满了。因为现在人数越来越多，以往是除了3栋行政香客大楼以外，我们的行政大楼、文化大楼都会让他住。今年因为 逢礼拜6的时候，我们很早就已经香客大楼被订掉了。我们全馆房间的话有199间，那在预定的部分的话，在1月25号我们确定白沙屯会抵达的时间，当天我们的房间就全部都销售完。 有饭店业者表示，进香时间一确定，房间随封订了。加上今年白沙屯妈祖伫10月出发，23到北港朝天宫，拄好是拜六。云林县政府也咧协调单位开放，互香灯卡休困。假日，所以咧就是香客咧电话饭店，特别感谢咱北港订房所提供体育馆甲咱的这个场地，而咧互香灯卡休以外，过用其他使用。 民政处表示，经过各单位协调，包含北港老人会馆一部分学校、农会顶大楼，拢会开放互香灯卡休困。北港分局规划9大停车场，加上23迄天拄好是北港牛墟做生理的日子，北港镇公所也公告迄天休市，通好来迎接进香的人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